养生侃侃而谈，健康如约而至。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木子。在生活中，我们会发现很多身边的人都有打呼噜的习惯，认为这不是什么大事儿，可能是平时比较累导致的。但其实睡觉总打呼噜，可能和2种疾病有关。第一种鼻部疾病，那生活中我们常见的鼻部疾病有鼻炎、鼻窦炎等。如果鼻子不通气的话，人在睡觉时就会张口，并且还容易打呼噜，这时就要多注意了。第二种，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，这种疾病呢是最容易被人忽视的，而打呼噜呢就是这种疾病最明显的一种特征。如果不注意的话，就很容易危害生命。所以当出现睡觉打呼噜时，最好及时就医，以免耽误病情哦。那当出现打呼噜的情况时呢，千万不要忽视上面这2种疾病。对于打呼噜的人，平时要注意调整好睡姿，还有呢，控制好体重也非常重要，这样有利于缓解打呼噜的情况。我们年轻的时候，血管都是有弹性、比较光滑的，血液也是很流通的。但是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身体的各项机能开始下降，这时血管也会老化变硬，导致血管堵塞，出现血栓等问题。所以呢，养血管要趁早。那我们怎么知道血管堵没堵呢？可以摸3个地方。1. 摸腿部，大家可以按压一下自己的双腿，如果发现一侧大腿比较粗，并且按压时会有坑出现，或者呢双腿感觉发沉、肿胀，这可能是血液流通不畅导致的，很可能是血管堵塞了。2. 摸手腕，我们可以将一只手的手指搭在另一只手的手腕处，感觉自己的脉搏，如果发现脉搏跳动不规律，也可能是血管不好的表现。3. 摸脚背，大家可以感受一下足背动脉的搏动情况，这也能反映出血管的健康状况。如果足背动脉搏动一侧减弱，左右不对称，或者呢双脚都减弱，就可能是血管出现了动脉粥样硬化、狭窄等问题，要多注意了。那平时应该怎么养护血管呢？要少做下面2件事。第一件，经常熬夜。不管你是因为什么原因熬夜，都建议大家不要这样做了。经常熬夜不仅会影响内分泌，导致免疫力下降，还会增加血液粘稠度，让血管收缩，时间长了，血管容易堵塞，增加患心脑血管疾病的风险。所以大家一定要保证好的睡眠，这样对血管健康也有帮助。第二件，长期久坐不运动。很多人因为工作的原因，或者自身呢比较懒，就会经常的坐着，不喜欢运动。这样时间长了，不仅会使身体变胖，也容易增加血液粘稠度，使血管堵塞，让血栓找上门。所以呢，想要血管健康，就要经常的运动锻炼，避免久坐不动。除了少做这2件事外，还可以常吃一种食物，对疏通血管有帮助。玉米，玉米是很多人呢都喜欢吃的食物。玉米营养丰富，其中含有大量亚油酸和纤维素，可以呢降低血液中胆固醇，有软化血管的作用。那经常吃玉米能够帮助预防血管堵塞和血栓形成，让血管更健康哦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血管很容易堆积毒素和垃圾，造成堵塞。血管一旦堵塞，那么身体呢也会垮掉。如果腿脚出现3个变化，就可能是血管堵塞了。表现1，手脚冰凉。如果血管出现堵塞，那么会影响血液循环，而手脚呢又处于血液循环的末端，这时就容易出现手脚冰凉的情况，要引起重视。表现2，腿脚麻木。当我们蹲的时间长了，腿脚会发麻，但如果不是腿脚莫名的麻木，这时就要小心，很可能和血管堵塞有关。除此之外，还会有酸痛、发热等情况。表现3，腿脚水肿。如果发现自己总是一只脚或腿水肿严重，而另一只不太严重的情况，这也可能是血管堵塞了，要多注意疏通血管。上面这3种表现如果都没有，说明血管还算通畅。那想要预防血管堵塞，平时就要多注意饮食，不能熬夜，经常运动，或者常吃通血管的食物，比如燕麦、山楂、海带等等，可以帮助保护。当然，年轻的时候血管都是通畅的，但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血管中垃圾变多，若不注意的话，就容易出现血液粘稠、血管堵塞的情况，严重的还会引起血栓。那如果想要保护血管，可以常用一种叶子泡水喝。
这种叶子就是桑叶。说到桑叶，大家都会想到会用来养蚕。不仅如此，桑叶还有很多的功效和作用。桑叶里面含有很多营养成分，其中还有一种生物碱的物质，不仅可以降低血糖，还能清理血液垃圾，降低血液粘稠度。所以常用桑叶泡水喝，对疏通血管、预防血栓有很大作用。血管健康对我们非常重要，平时除了要注意饮食外，还要多锻炼身体，保证充足的睡眠，时刻有一个好的心情，或者经常吃一些山楂。山楂有软化血管、增加血管弹性的作用，也能保护血管健康。相信大家都听过血液粘稠，现在的人吃得好，运动的少，时间长了就会出现血液粘稠、血管堵塞问题，严重还会引起血栓。那该怎么办呢？大家可以常用一种叶子泡水喝，有助疏通血管。这种叶子就是桑叶，桑叶被称为神仙叶。桑叶不管是新鲜的还是晒干之后，对身体都大有益处。桑叶中含有多酚、黄酮类、纤维素等成分，具有稀释血液、增强血管弹性的作用。不仅有一定的通血管效果，还能帮助降血脂。所以经常用桑叶泡水喝，能帮助疏通血管，预防血栓。血管健康了，人也会更长寿哦。除了桑叶，山楂也有很好的通血管作用。山楂中含有丰富的三铁酸，能帮助软化血管，养护血管健康。那人与血管同寿，所以养护血管非常重要。平时还要注意多运动，养成好的生活习惯，这样血管也会感谢你哦。大家都知道，我们的身体是离不开血液的滋养的，而血管是血液流淌的通道。血管遍布我们全身，但是血管也容易老化、变硬，甚至堵塞。如果血管堵塞了，身体健康就会受到威胁，所以血管通畅是非常重要的。那怎么知道自己血管堵没堵呢？若睡觉时出现3种情况，就需要养护血管了。表现1：睡觉时手脚冰凉。我们的手脚都处于血液循环的末端，一旦血管堵塞，会影响血液循环。这时就容易使人睡觉时出现手脚冰凉、麻木的情况。若没有这种情况出现，说明血液循环好，血管也处于健康状态。表现2：睡觉时胸闷气短。血管堵塞会发生在身体的任何部位，如果发生在心脏和肺部，那么就可能会使人出现胸闷气短、呼吸困难的情况。若睡觉时出现胸闷气短，就要多注意疏通血管了。表现3：睡觉时一侧流口水。如果睡觉时偶尔流口水，这算是比较正常的，但如果频繁出现，并且一侧流口水，可能是血管堵塞了，这时要小心中风的出现。上面这些表现，如果你都没有，说明血管保养的还不错。那对于血管不好的人，建议大家可以用食疗的方法进行调理，可以常用两物泡水喝，能够帮助疏通血管。第一种，山楂干。山楂是一种很受欢迎的食物，经常被制作成各种美食。山楂含有的营养很丰富，其中含有黄酮类物质和三萜酸，具有扩张血管、改善血液循环的功效，并且有活血化瘀的作用。经常用山楂干泡水喝，能够帮助很好的疏通血管，预防血栓。第二种，金钱柳。血管不好的也可以经常喝点金钱柳茶。金钱柳含有丰富的黄酮、多糖以及皂苷，可以改善血液循环，增强血管弹性，对预防血管堵塞有非常好的作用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天下只有养生之道，没有长生之药。养生是长寿的伴侣，健康是长寿的朋友。希望大家能够坚持下去。我们下期再见。